置换车机联动线破解后，使用 AnyCat 这个无线 HDMI 传输，我们把它插进车机的 HDMI。你看到我们手刹车没有拉起，仪表板我们没有开启，没有手刹车没拉起。那我们现在看到画面 HDMI 已经传输过去了。好，现在已经连线了。好，我们使用唱将。Bluetooth mode. 就在车上唱卡拉 OK。趁很有寂寞的夜，独自承受，爱不能久，不能够，不能太容易拥有，伤人的爱不可回首，慢慢没有感觉，慢慢我被忽略，你何人看我憔悴，没有一点点安慰，慢慢心被人敌，慢慢我被拒绝，你何人远走高飞，要我如何收拾这爱的残缺。好，我们现在可以看到我们手刹车还是关闭的状态，没有拉起，所以我们的传输上还是 OK 的。